不应该向全国人民道歉，因为发生这种事情，学生们拿着公家补助的经费出去做做交流，但是却发生这种错误。8月15日，超过30个原住民族团体、学者以及文化工作者发表联合声明，针对日前外交部举办的国际青年大使交流计划出访团乱穿衣服的事件，强烈要求外交部应该为此负起责任，并且公开道歉。外交部欧洲司副司长郑泰祥表示，以往办理交流活动都是由教育部内的各司来轮流承办，今年刚好轮到欧洲司，认为这个问题是长久的问题，也是包括教育部、行政院民会及代表出团的学校都要一起来面对，并非外交部可以负起全责。不是说问题在外交，因为你看他讲说，他这个教育呢，整个那个一系列下来，你怎么会叫外交部来做这个道歉呢？它是一个整个一个环节的一个问题。我们在办理甄选的时候，也要求他们每个学校说，你们在做文化这种做这表演的时候哈，你们要出发之前你要完成这个课程编排。外交部从民国98年度就开始推行这个交流计划，行之有年。其实从去年的交流照片中就可以看到，许多代表团的学生穿着的原住民族服饰有多处的错误。行政院民会也表示，过去也办过许多原住民族国际文化交流的活动，但是针对代表团的行前课程，包括原住民族文化以及国际礼仪，都会特别安排专业的师资来教导。更何况是非原住民籍的学生，要代表台湾在国际上宣传原住民族的文化，应该对这个部分要有一个比较积极正面的一个回应哈。一方面就是减少族群之间的再继续下去的一些冲突，二方面就是说这样的一个事件的确确是造成了原住民文化上的一些扭曲。以后如果说外交部啊和还有持续办这样的一个活动的话，基本上原民会这边都是肯定的啦，因为能够透过很多的管道让台湾原住民的文化能够传播出去，我想这是会里面的一个会非常的支持。行政院民会也表示，往后外交部在做国际交流的活动，若是有需要原住民族相关的文化资源，也会全力配合。外交部没道歉，但是表示会检讨，并在未来加强行前训练。原民团体也表示会持续联署正式寄送声明，并不排除进一步抗议行动，直到外交部公开道歉为止。记者陈伟巴萨克，立法院采访报道。